近日，伴随着供应链中断、极端天气、疫情冲击、俄乌冲突等一系列因素的影响之下，全球粮食市场动荡不安。根据统计，从2020年至今年3月，不到2年的时间，全球谷物价格就提高了65%以上，创下了该指数有统计以来的最高涨幅。而急速飙升的粮价造成的直接后果便是粮食的紧缺，甚至联合国粮食计划署直接发文警告，人类已经面临2战以来最为严重的粮食危机，未来将有17亿人陷入无粮可吃的贫饿困境。然而有意思的是，在全球饥饿警报拉响的当下，以美国为首的数十个西方国家却以环保之名，把大批的粮食燃烧降解制成生物燃料，以此抬高粮食价格，疯狂收割经济。换句话说，现如今这些西方国家的汽车正在和饥肠辘辘的人类抢口粮。那么问题来了，生物燃料到底有何魅力，竟然能让美国不惜烧粮之躯？而生物燃料的崛起到底是新一代的能源革命，还是不为人知的阴谋陷阱呢？别急，本期大东就要来为大家详细解读一下这个间接推高全球粮价的能源新贵。能源作为支撑现代工业正常运行的血液，具有着超乎寻常的战略地位。对于任何国家而言，能源独立往往都意味着更大的优势和更深厚的底气。但遗憾的是，由于资源的分布不均，现如今在世界上真正能够实现能源独立的国家微乎其微。而生物燃料正是能源独立战略中最重要的产物之一。时间回到20世纪70年代，彼时的中东战火纷飞，而为了夺回之前失去的土地，埃及和叙利亚悍然与以色列开战，进而引发了第4次中东战争。本来这只是中东国家的内部矛盾，但是当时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为了增加自己在中东地区的话语权，便向以色列援助了大量的物资和装备，而这种悄悄拱火的行为也引起了大量中东国家的不满。于是一怒之下，掌握着国际油价话语权的欧佩克组织宣布要削减产量，抬高油价，并对欧美部分国家进行石油禁运。此举可谓正中美国软肋，因为当时美国的进口石油或石油制品有1半以上来自欧佩克国家，而突如其来的石油禁令迅速冲击了美国本土的经济环境，国内的石油价格直线飙升。而看到这一现状的美国自然不肯继续受到遏制，于是一场寻找石油替代品的能源革命席卷而来。大量的美国科学家和资本家开始疯狂地压住新能源产业，试图用科技的利刃和资本的镰刀打通能源独立的壁垒。在这种特殊的时代背景下，一向被美国遗忘已久的能源技术再次登上了舞台，它就是以燃料乙醇为代表的液态生物能源。虽然名称听起来十分高大上，但燃料乙醇的本质却极为接地气，就是将玉米、甘蔗、大豆等粮食进行化学处理，发酵分解内部的淀粉、糖类以及其他分子，然后将剩余的产物再精炼，最后制成可以进行燃烧的高纯度乙醇。换句话说，所谓的燃料乙醇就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酒精，只不过其纯度更高，酿造过程也更为工业化而已。事实上，在人类汽车工业发展初期，燃料乙醇就是当时人类的首选内燃机燃料，甚至为此，美国还建造出了第1个燃料乙醇生产厂。只不过后续由于巨大储量石油的发现，让汽油和柴油的价格大幅降低，美国也因此将燃料乙醇置之脑后。但是第1次石油危机的出现，却使得美国重新燃起对发展燃料乙醇的兴趣。于是在接下来的几年时间里，如何制取和使用高纯度燃料乙醇便成为了美国能源产业的首要课题。然而由于当时技术的不成熟，以及第1次石油危机的短暂结束，导致当时美国对于燃料乙醇的正式商用一直抱有争议态度。直到1980年两伊战争的爆发，导致全球的石油市场再次迎来了寒冬，国际油价由每桶14美元最高涨至近每桶37美元，这无疑是给美国刚刚恢复的工业体系又一暴击。于是狠下心来的美国终于决定必须促进新型能源的商用，减少对海外石油的依赖。而此时已经走到商用临界点的燃料乙醇自然成为了政府的首选目标。就这样，历经波折的燃料乙醇终于顺利进入市场，并且得到了美国政府的大力支持。1979年，美国国会率先出台了生物燃料乙醇发展计划，用以推广添加10%燃料乙醇的乙醇汽油一时。
紧接着又再次修改了轰动一时的能源税率法案，为生物燃料乙醇生产厂家减免税费，帮助生物燃料乙醇的普及铺平了道路。除此之外，美国政府还大力补贴玉米种植，推动工业玉米种子研究。也正是在这一系列法案促进下，短短10年的时间，美国燃料乙醇的产量便增长了80多倍，一跃成为全球最大的生物燃料产出国和使用国。而美国也凭借生物燃料成功降低了对进口原油的依赖。如果故事到此为止，那么生物燃料的诞生无疑极为美好。美国凭借着自身强大的农业体系和科技实力，成功实现了能源独立。这个过程听起来多么的励志！然而遗憾的是，生物燃料发展到这儿其实只是个开始，后续的走向却逐渐偏离了正常轨道。在尝到生物燃料的甜头之后，美国本土的农业得到了蓬勃发展，用来制造燃料乙醇的玉米迅速铺满了美国的各大农场，大量的农场主们赚得盆满钵满，美国的能源产业也再次迎来了腾飞。而看到这一景象的美国，便开始想方设法地将这一伟大发明推广到全球。于是，美国一方面在社交媒体上抨击石油的缺点，例如石油产品对于环境的危害，将其定义为了全球变暖等灾难的元凶；再比如，欧佩克国家对于石油资源的垄断，将那些石油进口国描述为了石油的奴隶。而另一方面，美国开始到处宣扬生物燃料的环境友好性，放出了大量的数据来证实燃料乙醇可以减少温室气体的排放，同时放出了一系列的实验室项目来描绘生物燃料广阔的前景。甚至美国还声称，燃料乙醇的使用可以让大量的国家摆脱石油依赖，真正走向能源独立。总之，在美国的宣言之下，燃料乙醇已经成为了能够取代石油、改变世界能源格局的新一代绿色能源。而如此大手笔的舆论导向也很快获得了成效，像欧盟、日本、加拿大等发达国家很快就被美国画出的大饼吸引，纷纷加入了用粮食造乙醇的运动中。2003年，欧盟率先要求各成员国立法，实现2030年交通运输燃料的25%来自生物燃料。而远在亚洲的日本也不甘落后，计划2010年便实现国内40%的汽车改用酒精燃料，等到2030年实现所有的汽车都采用乙醇汽油。甚至除了这些发达国家以外，像泰国、印尼、菲律宾等发展中国家也相继投入生物燃料阵营。然而问题在于，生物燃料真的像美国描述的那么美好吗？当然不是。首先我们要明白一个概念，那就是生物燃料的潜力和现状并不能混为一谈。在这里，大东需要为大家先简单介绍一下生物燃料的3个阶段。首先是第一代生物质燃料，即以玉米、木薯、甘蔗、大豆等粮食作物为原材料，通过发酵等途径获得的乙醇、生物柴油等。其次是第2代非粮作物燃料，它主要使用木质纤维素为原料生产燃料乙醇，来源可以是麦草、玉米秸秆或工业及林业废弃物等。最后则是最让人省心的藻类燃料，像可以进行光合作用的绿藻和藻蕖菌，它们在接受阳光照射时，能够直接在大气中吸收二氧化碳，并将其转化成油脂储存起来，只要将细胞壁破开，就可以直接提取能源。根据计算，人类只要实现第2代生物燃料的商业化，就可以成功取代石油，实现美国所谋划的美好场景。但问题在于，即使经过了数十年的发展，现如今的非粮作物生物燃料仍然只是停留在实验室阶段，而美国所大力推广的生物燃料本质上仍然属于第1代。然而该阶段的生物燃料无论是成本还是工业规模上限都极低，根本无法实现取代石油的伟大构想。甚至根据计算，在种植玉米等原材料过程中使用的化肥、杀虫剂、汽油、农业器械，以及将粮食转化为乙醇的过程，都会产生大量的温室气体。因此在环境亲和性方面，现阶段的生物燃料也并不具备太大优势。换句话说，美国所描绘的绿色能源宏图只不过是一张画出来的大饼，想要实现根本就是遥遥无期。那既然如此，美国为什么还要大力推广生物燃料呢？答案很简单，那就是利用生物燃料去收割粮食生意。众所周知，数十年的苦心经营，现如今美国已经成功的在全球建立了自己的粮食霸权。4大国际粮商中有3家都是美国企业，而这些企业都与美国政府有着深度的绑定，这也使得美国在大豆、玉米等主粮方面掌握着绝对的话语权。而这些主粮恰恰是生产燃料乙醇、生物柴油最重要的原料。
那在这样的基础上，生物燃料一旦崛起，无疑会进一步刺激全球对大豆、玉米的需求。如此一来，全球的粮食价格必然会进一步提高，而掌握着粮食话语权的资本家便可以收获巨额利益。虽然听起来很不可思议，但事实的确如此。例如，2006年，小布什政府趁国际油价飙升之际，进一步加大对生物燃料的补贴力度，使得全球掀起了一场生物燃料的大跃进。大量的玉米、大豆被送进了工业炉，变成了燃料乙醇生物柴油。最终，全球粮价如同脱缰的野马一样飞涨。短短2年时间，小麦、大米等几乎翻了一番。而凭此机会，美国华尔街便上演了一场财富收割盛宴。4大粮商更是赚得盆满钵满，创下了1年2700多亿的总营收纪录。而现如今，在全球粮食市场动荡不安的背景之下，欧美等国家还在疯狂推广生物燃料，甚至仅去年1年就烧掉了近3亿吨猪粮，使得全球粮价进一步飞涨。然而即使如此，欧美国家还在疯狂甩锅，公然指责俄罗斯、中国试图将引发粮食危机的帽子扣到他国头上，实在是令人太过无语。